冥想的挚爱，亲爱的论神姐姐，若有朝一日，亲爱的论女神姐姐，看到冥想在台北时间早上7点半，2026年1月24号星期六早上7点半左右，台北时间7点半左右的下雨天说话的影片，希望亲爱的论神姐姐可以和冥想结婚在一起，生活一辈子。亲爱的论神姐欧尼萨拉哟卡萨米达，亲爱的论神姐姐 ，You are my star, You are very beautiful, I very love you。亲爱的论神姐姐，冥想会每一分每一秒微笑想着你，而冥想真的好想和亲爱的论神姐姐结婚在一起，生活一辈子。冥想会一直等待着亲爱的论神姐姐，我爱你，亲爱的论神姐姐。然后今天是下雨天，给亲爱的论神姐看一下天空。这边没什么的，然后想说来这边录个影片，然后录一下就回家。这几天米强都一直看着亲爱的论神姐姐的 IG， 还有 YouTube 影片，然后我搭捷运上下班都会一直看着亲爱的论神姐姐 YouTube 最新的影片，真的看得很感动。亲爱的论神姐真的很漂亮。然后今天礼拜六，希望亲爱的论神姐姐有个美好开心的一天，这样子。然后只要亲爱的论神姐姐幸福开心，冥想就会跟着幸福开心。亲爱的论神姐姐，你真的是一个很善良的好女孩。冥想真的爱亲爱的论神姐姐。亲爱的论神欧尼萨拉哟卡萨米达，亲爱的论神姐姐。然后我在这影片录完之后，我就会回家。然后影片回到家的时候，我再上传。然后现在人是在福和新北市永和区的福和国中的司令台。对，那亲爱的论神姐姐，真的希望你每天都能开开心心、幸福快乐。只要你幸福，米香就跟着幸福，这样子。对，然后米香真的好想吃亲爱的论神姐制作的甜点、制作的食物，因为米香相信吃了一定会很开心。那这支影片就到这边了。亲爱的论神姐，欧尼萨拉哟卡萨米达，亲爱的论神姐姐，我爱你，亲爱的论神姐姐，我爱你，亲爱的论神姐姐。米香真的好想和亲爱的论神姐姐结婚在一起，生活一辈子。我爱你，亲爱的论神姐姐，我爱你，亲爱的论神姐姐，我爱你，亲爱的论神姐姐，拜拜。